好，欢迎收看这期的 JJ 休斯顿房评。这个社区是一个带大门的社区，然后里面都有很多的湖景，这就是比较传统的高端养老社区。里面的房东呢都是55岁以上的老人，或者是起码有其中一个房东是55岁以上的老人，不能有19岁以下的小孩住在这个社区里面，是一个比较安静的社区。这种社区的物业费比较高，这个社区物业费2900多，封闭式社区，环境非常好，门口的草也是社区来管理维护的，然后社区的活动中心又比较的这个好，然后它有很多的丰富多彩的活动用于这个居民的，所以是一个传统的养老型社区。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它新开的这个盘，也就是说如果您现在买的话，就是买现在视频上看到的这个湖景的这块地。然后我们现在在给您展示的就是已经卖出的那些建好的那一部分，所以这个整个社区很漂亮，非常适合高端养老人群。现在我们就看一下房子是什么感觉吧。这个房子是一进来就会让你感觉哇塞的一种感觉的一层，一进来看这个大高挑，这得15个费的大高挑一层，非常高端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往右手边走，左手边走就是一个套间算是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全卫，然后旁边是一个卧室，这是这边的一个套间。然后继续往前，这是一个 office， 你看有中间有个 courtyard。 再往前右手边，这是一个车库，然后那边是储藏室，这样的储藏室。继续往前，这边是一个 courtyard， 这个 sliding door 推拉门是一个家装，然后这边是一个非常大的厨房，厨房的旁边呢是备餐台，然后 pantry， 然后这边是洗衣房，是这样的一个结构，里面还有一个储藏间，然后这个其实是一个主卧的衣帽间，这边是厨房。哇，好大呀，这是一个非常高端的一层，建商是 Darling Home， 是一个高端建商，它跟 Toll Brother 是差不多档次的建商，这样的一个感觉。这是客厅，然后大落地窗，外面是湖，因为是有可以见湖景的，然后旁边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大，非常大的感觉这个房子。然后它这边有一个酒窖，然后它这个是一个家装铁门，然后呢右手边就到了主卧了，这主卧圆弧飘窗，外面是湖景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但是样板间目前不卖，您可以也选一个这样的湖景做一个这样的房子，那就可以跟这个一模一样，这么大的挑高，还有一个一层的这样一个状况。这边是洗手间， walk-in 式的大淋浴间，这淋浴间哇，这面积够大，因为有的人喜欢这样子的一个这种大一层，有的人可能就是更喜欢两层。然后这是刚才我们看到的衣帽间，然后这边是马桶间，这是有门的，样板间没有安门而已。哇哦，我们再往里走。这个房子呢可以做3个卧室，也可以做4个卧室，但是现在看到的这一套是2个卧室加1个 study room。
如果做成三个卧室，那这边这个也就变成卧室了。现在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小区的环境和小区所在的位置吧。